我觉得是因为去年那个吃饭请客观感真的不好，而且造成这样的冲突。所以你看今年陈云林来，他也没有在去年陈云林也有代表海协会宴请，记不记得、他也有回今年也有回请，对，他礼拜二就回请了，大规模的，去年是答谢宴，大规模的回请嘛，今年大家都比较低调嘛，所以就是说避免去年那样的情况之下，希望说这个大佬不要去。那刚才这个郑大哥讲了说啊，是派什么人去讲，讲刚好宋楚瑜啊，那叫你送江炳坤呢、没有，江炳坤没有直接找到宋，他是打给秦金生的、那连战是马总统自己去见他的，一共的嘛，我当面跟他讲了，就当面这样子、问题就是、然后连战没有，连战有接受、我跟你讲，没有领情哦，没有。从这些人经常自称他是中国人的角度来看、根本就是假中国人。你这样讲，你得看，人一中国人的整个文化传统，他有分家宴跟公开。你今天。如果跟陈云林你说我是家宴，我请在我家里跟他说，没有人可以讲话的。这是你每次都是在大饭店席开几十桌在那里，那算是什么宴啊？龚大哥，你们在现在要跟陈云林吃饭的人是上千人呐、连战他们也是都用家宴哦，你看嘛，人家多厉害哦。这是我们两党，我们自己一家人的家宴，我在钓鱼台里面一个小宾馆，请这么一桌家宴。然后你的干，我为什么连在一胡锦涛一来光国宴？因为老实讲，我们这些都算后生晚辈，跟你比较了哈、媒体，你的这个经验比我们丰富，你算是比较狡猾的哈。圆滑，比较人情义理啦。在中国差不多了，已经。你比较懂得人情义理，你们年轻懂，确实是不懂人情。不是，我意思是说，那如果杜月笙讲了一句话，最难吃的一碗面就叫情面。那景面哦，就拍假情面，情面啦，最难吃的一碗面叫情面。请客是大学问呢。不是像红宇动不动七条龙，大家烤肉烤一烤就回家的。我靠，请客是要你那个动作啊？你这要不要剪掉？这要不要剪掉？我不当替人家宣传。堂堂的一个，我们是西装笔挺去赴宴，结果在七条龙烤的西装全部都是那个烟味。这只是公，我老狼拍宽带的款。还挺好，人情义理哈。你个宅公连战为什么会生气嘛？请客，你个已经请枪请客了。我讲，郭大哥确实当天真的很得体，他真的是穿西装，但他穿短裤跟拖鞋。谢谢健康。这样子你也在挖这个，他是真我的。夹个头啊！好，所以啊，我国栋大哥，所以如果你要婉拒宋楚瑜跟连战，我讲实在话，因为观众朋友也都想学习，就人情以利变，那我有办法把他劝退，又让他不会反弹。我觉得第一个，你没有亲自打电话给宋楚瑜。哎呦，这些主席很难找啊！你以为这些主席那么好找啊？他好像是找秦，不，他的病情。我想请问，我跟你讲啊，你老公马英九可以卡，打电话给秦金生说我要跟这个宋楚瑜通个电话，你说秦金生敢？不接接吗？感觉不接吗？这个事情是应该马英九自己打电话，而且也不能讲说观感不佳，什么都不能讲。他应该要跟宋楚瑜、跟林战讲，现在为了一个话这个事情，全民就已经闹到这样的，都要公投了，如果说我们所有的人都出来这样弄话，给人民的观感不好，所以我们低调一下，让这个支持率高的时候，我们再这个话就很委婉。你要不可能去讲，而且刚刚洪宇讲啊，当然做总统做到安尼啊，你叫我跟你亲自打电话，无民主哦。我叫江炳坤个下到做好啊。曾永权在车停在遐，伊就家己亲自打电话到迄台车，即嘛。那是选前，即嘛是选后。对不？即嘛已经总统做当官。2012年人伊要过选，现在也是在选前呢。2012刚好被选举。有啊，不了，我讲点哈，因为这样叫做怎么跟他们沟通了哈。可是我蛮情以利嘛，你要看对方是什么人，对方是连先跟宋先嘛，对，他们对马英九的评价如何？本来是他们两个要当总统的，比啊呢？不是，心里是这样比的。2000年本来要当选的是宋嘛，对不对？对吧？2004年本来当选的是连啊，结果现在总统怎么姓马呢？不是姓连，也不是姓宋。啊，你两个都无迄个名，还是你？所以嘛，所以就这样。啊，无算我较好运啊，为什么？啊，就是安尼啊。所以，迄个得看守所。天哪！马英九只是话没讲出来而已啦。连跟宋也是没有把话讲出来而已。我本来就看不起你嘛，你是选上，本来总统应该是我啊。那你现在来拜托我，你再怎么低姿态，刚国栋大哥教的那个方法哈，我都不会接受。我问你啦，丁远超跟宋主席哈。他们是随便出来骂人的人吗？不是嘛？那为什么今天《中国时报》我想，刚美人姐一开始就破题讲得很好，为什么会惹这个哈？
这是什么？这是故意讲的啦，故意讲出来的，就是有人听人讲，啊，记者听到，我嘛是记者，我嘛一定写。因为他们已经都见面，都抱怨了嘛，抱怨。这个是在宋楚瑜的抱怨之后才见报的嘛。宋楚瑜当天就开炮了，在日月潭当天就开炮了。对啊，所以这个新闻是在后面嘛。可以开炮的人，连战开炮，他签了那个什么胡志强，牛津大学没有白念，那谁是白念啊？啊那个也是对。当然就开炮了、啊，那当然是哈佛大学，对不对？听得出来，大家都在一贡献。恭喜大家，老辉文，这形式上我都嘛是总统啊，嗯、你搁看北宋，我嘛是总统啊，我是选举起来啊，我嘛好你民主啊，哦对不？就是我如果刚就是说像，可是我们要听宋楚瑜讲的话，他说海基会有透过其他方式对我们确实有一些表达。但表达非常没有技巧。现在问题重点就是在这边了。你今天就算我马英九，你在你怎么看不起我马英九？如果今天我马英九这边主动打电话给你连战或宋楚瑜，你们这两个人在官场上打滚那么久了啦，这种官场上的伦理，他们两个会不知道吗？所以说郑大哥刚才讲的就是说这种人情义理这个东西，如果说你今天是马英九亲自打说啊，这个宋先生或是。你那个林先生，你这边体谅我，或者说讲那些冠冕堂皇话，也许马英九的表达能力不好，但是这两个人呢、啊，就是正常上的，像这种老狐狸这种这一般的这样子，一听就懂啊，你来，你再换一首吧，换一首。今天问题就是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今天是说他用透过什么样的管道，或是我今天拜托陈慧文去讲，哇、啊，这个陈慧文有没有跟我？有没有把我的这个意思，或者是说他讲话的态度是什么，会让对方惹得不爽？我们今天很明显的这样讲，谈到两个老先生的重点。老导，我跟你讲，那白费口舌啦，我要掐嘴啦。不是啦，啊，你的老威啊，你不知啦。他们两个目的不在台湾的嘛，你们公公啊，不是啦，今天是展现给中国看的，在台湾我是老大。马英九是岁寒的，他要展现出来的，不是这样、啊。这是一个想法啊，听他把想法讲完。我的意思是说，今天很简单的一件事情，用光是用人情义理这个东西就可以解决的事情，那为什么会惹到这么大的麻烦？很显然的，你请客，或者说你要婉谢客人，或者说你要拒绝人家的那种礼数，你完全没做到。江敏坤的个性，你看他遇到连战宋楚瑜绝对是低头的啦，当然啊，所以我认为不是中间人的问题，因为你要讲。在连战你做大汉的时阵，讲起来，你江敏坤算什么？在宋楚瑜在影响呼风唤雨的时阵，请问，连马英九的宋楚瑜都不一定放在眼里啊。所以今天你，我认为如果是马英九亲自打电话，也许状况会稍微有一点不同，也许啦，状况会稍微有点，但是不是嘛，他叫江敏坤嘛。啊，对，这两个连宋两位老先生来讲，开玩笑，你叫一个。政坛辈分高，吃遮济人，你叫伊打电话，哎、欸，我咧做议长时阵，这个人唔只甲做局长尔，是不是？啊，你讲你叫一个遮后边的人，你要跟我讲啥？我呼应彦博讲那个，我就认为江炳坤是一个问题啊。江炳坤对马英九是这样子、啊。江炳坤也对马英九这样子。公婆拢无忌惮啊。就是安尼。我来我讲一下。为什么？他服气吗？他当然不服气啊！我为什么是海基会董事长？不然他应该做什么？行政院长啊！去年你袂记得啊？去年讲不是我，伊讲因囝讲安娜讲安娜，你中国做什么生意？有无？你代理商有无？黑汗满天飞啊！后来不是才发布刘兆玄吗？那江炳坤就变海基会董事长。江炳坤认为说，欸、我出警出单啊！两千空被你算叶学仁主委，今年总部主委嘛，还个募款嘛，个台商嘛，中国个招来招去嘛。他认为他有功啊，刘兆玄有什么功？所以江炳坤对马英九是这样。